就这样，一个人独自流浪，静静走向那个未知的远方，带着些许不安、彷徨，感受过春日的暖阳，尝过夏日的苦茶，闻过秋日的稻香，看过冬日的雪花，走过了这些，你终会到达。人与人之间各不相同，生活方式也截然不同。有的人忧愁满面，有的人开心快乐，有的人注定流浪，有的人注定富贵。我度过了遥远的流浪，尝尽了途中的风雨路，才知道人生本该这样。走过寂静荒凉的山村，也走过繁华的城市街巷，穿梭在人群中，做一个可有可无的人，让我认知到与这个世界的格格不入。看着路上不断车来人往，经过喧闹的繁华都市，不停地闪烁着若光若暗的霓虹灯。在这喧闹的城市，车水马龙，人来人往，却没有属于自己的一点空间，哪怕是一条狭小的缝隙。愿世间没有灾难，没有战争，多一些和平，少一点和我一样无家可归四处流浪的人。在街头看不到未来，只知道一路向前行。